dear class, how are you? I'm Cindy Lee. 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李青青老师，欢迎收看新闻英文一。今天我们要看的是第17个讲次，在17章当中呢，我们要看这个和 politics, 就是和政治相关的新闻报道。好，现在呢，我们就先来看一下本课的学习目标。Objectives. 1. Read news articles about international and local politics. 2.Learn vocabulary words to read news about politics. 好，那么在这课当中呢，我们就是要来看一下这个国际的政治新闻，还有 local 就是当地的本地的政治新闻。那当然我们会学一些相关的重点单字。好，那现在呢，我们就来看一下在本课当中呢会出现的一些重点单字。我们一块来看第一个单字 ，burden， burden， 名词。重负、重担、负担、沉重的责任。The old man bent with a heavy burden on his back. 好，这位老人呢，因为呢背负着这个很重的重担在他的背上呢，因而弯下了腰。OK， 我们来往下看第二个单字。Spokesman, spokesman, 名词，发言人、代言人。我们看例句。The White House spokesman was non-committal on this question.The White House 就是这个白宫啊，就是这个美国总统办公的地方。那他们的发言人呢，对这个问题呢不置可否。好，我们再往下看下面一个单词 ，progress， progress， 名词，前进、行进、进行、进展。我们看第一个例句 ，They made slow progress towards the mountain top。他们向这个山顶呢慢慢的前进。我们看另外一个例句。A grand reception is in progress. 好，一个很大型的这个 reception 招待会呢，正在进行当中 in progress. 我们往下看 amendment, amendment, 名词，修正、改善，或者是这个议案的修正案。我们看例句的用法 ，Your plan needs some amendment. 你的计划呢，需要做一些修正。第二个例句。An amendment to the United States Constitution limits the president to 2 full terms in office. 好，一项美国修法宪法的这个修正案啊，那它就规定限制 limit 总统呢，他呢是不能够超过呢这个两届的任期 two full terms 就是两届完整的任期。好，我们再往下看 allocation 名词，分配的东西，划。分配，例句是 ：The allocation of food to those who need it most is the main purpose of this project. 好，这个专案的主要的目的呢，就是呢要把这个粮食分配给最需要的人。The allocation of food 就是食粮的分配。我们往下看 revenue， 名词，收益。Advertising revenue finances the commercial television channels. 好，这个广告的收入呢，给予这个商业电视频道啊财务上的支持。好 ，finances the commercial television channels 就是提供资金给商业电视频道。好，我们往下看 ，expenditure 名词，消费、支出、用光。例句是。Training a dog requires the expenditure of time and effort. 好，训练一条狗呢，训练一只狗狗呢，是需要呢这个时间的花费，还有这个精神上努力啊，这个 effort 是努力。好，我们再来看一下 ，govern 动词，进行统治、执政、管理。好，我们来看，例句是 In Britain, the sovereign reigns but does not govern.好，在英国呢，他们是有君主 sovereign， 他们会称王 reigns， 但是呢，并不治理啊，就是不进行呢这个国家的这样子的实际上的管理 govern。好，我们往下看 corruption， 名词，堕落、腐化、贪污、贿赂。The city is riddled with corruption。好，这个城市呢，充满了贪污腐败这样子的。弊病漏洞，那么 riddle 呢？这个有漏洞的这样的意思，好，充满了这样子的一个状况。好，我们来往下看
prosecutor, prosecutor, 名词，公诉人、检察官。例句是 Her new job is a special prosecutor for the government. 好，那么她的新的工作呢，是这个、政府的特别检察官。好，我们来往下看 charge, charge, 动词，索价，对什么索费、课税、指责、谴责。我们看第一个例句。This store often charges only 65 US cents or dozen for large eggs. 好，那么在这家店里面、啊、这个一大打 a dozen 就是一打、哦、一打的这个很大的鸡蛋呢，通常呢都是只卖六角五分。好，那这边是以美金计价的 US cent。我们再往下看下面一个例句。The statement charges that their actions violated the agreement. 好，那份声明 statement 呢，就指责了他们的这个行为 violate 是违背，违背了他们彼此之间的协定。好，我们来往下看 prominent, prominent 形容词，卓越的、重要的、著名的、突出的、显著的、显眼的。 She had access to some very prominent people.Access 是接近、啊、接近的途径，那么它可以接近呢一些很重要的名人。好，我们来看下面一个单字 murky, murky 形容词，隐晦的、含糊的、暧昧可疑的、浑浊的、污浊的。例句是 He had a somewhat murky past, 他有一段、啊、不清不白的过去 past 过去。好，我们往下看下面一个例句。She gazed into the murky depths of the water. Gaze 是注视啊，她注视着那个幽暗的水底。好，那我们往下看下面这个单词是 mansion. Mansion 名词，大厦、大楼。I spent two nights in the mansion. 好，我在那个大厦呢住了两个晚上。我们看最后一个单词 administration. Administration 名词。管理、经营、监督、施行、实施、执行。The administration of a big business requires skill in dealing with people. 好，这个管理一个大企业 ，a big business 是需要什么呢？需要呢和人们呢相处的技巧 ，deal with 有相处、应付的意思。好，以上呢是本课的单字，我们在这休息一下，等会我们再来看一下本课的课文内容。好，那我们现在呢就来看一下本课的课文内容。那么第一篇呢是关于台湾的本地的新闻。好， Taiwan mega city mayors worried about finances。 好，台湾啊，就是这个新闻是在台湾。 mega city 呢就是超过，有这个人口超过百万的城市，我们就叫它这个 mega city。 好，那么 mayor 就是市长啊，这个等于我们就是我们这边台湾讲的这五都的市长。 worry about 呢就是很担忧他们的这个财政问题， finance 财务、财政。好，现在呢我们就来看一下课文内容。那么在这个画面上呢，大家等会呢会看到有加色的这些单词或片语呢，都可以呢特别留意。好，现在呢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课文内容。第一段， The newly elected mayors of Taiwan's five special municipalities said at a cabinet meeting yesterday they are worried about the fact that their cities are burdened with their total debt of 769.3 billion NT dollars. The newly elected mayors, 好，就是这个刚刚呢被选出来的这个五都的这个市长啊，五都这个特别行政单位的这个市长们呢，他们在这个 cabinet meeting 内阁会议当中呢就说了，那这个 cabinet meeting 呢内阁会议呢是在昨天的时候呢所举行的。好，那么在这个内阁会议当中呢，他们就说他们很担忧 worry about, 很担心这个事实 the fact, 那 that 后面带出来的形容词子句呢就形容这个 fact。 好，什么样子的一个事实现况呢？就是说啊，他们的城市呢目前啊是有负债的 burden。 好，那么 debt 呢就是债务啊，那他们背负的这样的债务，那这个总金额是多少呢？是 769.3 亿新台币，这样子的一个庞大的债务，那么非常担忧这样的财政问题。好，我们再往下看。 The mayors of Taipei, 新北、台中、台南、
And Kaohsiung attended a cabinet meeting for the first time since they were sworn in on December 25th. 好，那么就在他们这个宣誓就职啊，就是在这个十二月二十五号呢，自从他们在十二月二十五号呢宣誓就职之后呢，那就是他们第一次啊参加这个内阁会议。Attended a cabinet meeting for the first time. For the first time 就是第一次。好，那这五个市长呢是哪五个市的市长呢？啊，这个就是有台北市啊，台北。那新北，我们看到这个拼音的方法 ，ximbei， 新北就是我们的新北市啊。当然，台中、台南、高雄，相信大家对这些城市的这个拼音呢都很熟悉了。好，所以这五个城市的市长呢，自从他们宣誓就职以来呢，就是第一次呢参加这个内阁会议。好，我们再往下看。According to cabinet spokesman Johnny Chen Chan Chan, 好，根据这个内阁的这个发言人啊，这位Johnny 先生呢，那他以下呢这个发言啊，就是他的发言的内容。那我们就往下来看这一段发言的内容。Taichung Mayor Jason Hu and the others expressed concern over the progress of the amendment to the Public Debt Act, an act governing the allocation of government revenues and expenditures. 好，那么这个台中市的市长 Jason Hu 就是胡志强市长，那么还有其他的市长 and others， 他们就表达了关心 ，expressed concern 就是表达关心。好，对于什么样的事情表达关心，我们介系词呢就用 over， expressed concern over the progress of the amendment。好，那他们关心呢就是这个修正案的这个进度啊。那我们看到这个 amendment 就是议案的修正案修正，那 progress 呢就是进度。好，那么是什么样子的修正案呢？这边底下呢就提到两个法案啊。那么第一个呢是这个Public Debt Act， 好，这个我们中文呢翻译起来应该是这个公共的债务的这样的法案。那么还有另外一个那个法案呢是关于什么呢？是关于呢这个我们来看一下。Act governing the allocation of government revenues and expenditures. 好，这个政府的税收收入呢，还有支出的这样分配的管理的这样的相关的一个法案。好，我们来看一下里面的这几个单词啊、哦、government revenues。Government revenues, government 的收入啊，它的收益，那当然指的就是税收啊，税收 revenues, and expenditure 就是支出 ，allocation 呢就是这个分配。好，那么 governing 是管理，好，管理呢关于政府这个税收收入还有支出这样子分配的相关的法案。那么这两个法案呢，可能现在都在这个修正当中，所以呢这些市长他们非常关心这些修。正案的进度。好，我们再看往下看。好，那么再来呢，另外一则新闻呢就是国外的这个政治新闻啊。The Malaysian politician charged with corruption. Malaysian 就是这个马来西亚人的。那马来西亚的这个政治人物 politician， 那他就被这个控诉 charged with corruption， 因为这个贪污腐败 corruption 是贪污腐败的意思，而受到这个起诉啊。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呢这则新闻的内容。Kuala Lumpur， 好 ，Kuala Lumpur 呢就是吉隆坡，所以这则新闻呢是从吉隆坡发出来的。Malaysian prosecutors charged a prominent ruling party politician with corruption yesterday over a murky land deal that enabled him to build a personal Balinese-style mansion。好，这个马来西亚的检察官 prosecutors 检察官，那他们就起诉一位呢相当重要的这个执政党的这个一位政客啊，或是政治家或政治人物 ，prominent ruling party， ruling party 就是执政党。那么 prominent 这边指的就是重要的或是显著的啊，有名的一位这个执政党的一位政治人物 politician。
with corruption， 好，就是用这个贪污罪呢来起诉他，在昨天的时间 yesterday， over a murky land deal that enabled him to build a personal Balinese-style mansion。好，那么是关于什么样子的一个内容呢 ？Over a murky land deal， land deal 这边是指的土地交易 ，murky land deal 就是一个不清楚。不白啊，一个可能暧昧不明的这样的一个土地的交易，那么让这个政治人物呢，可以呢去建一个去造一个这个巴厘岛风格的个人的别墅啊，所以呢，因为这样子的一个事件呢，所以呢，这个马来西亚的检察官就起诉这样一位政治人物。好，我们再往下看 ，The charge was a sign that Malaysian Prime Minister Najib Razak.Want to prove that his administration is serious about curbing graft ahead of national elections that some believe will be called next year. 好，那这个起诉这样子的一个动作啊，那被认为呢是这个马来西亚他们的 Prime Minister 就是他们的首相啊，这位Razak 首相这位先生呢，他的这个一个。动作啊，那是什么样的一个象征一个 sign 呢 ？He want to prove， 他想要证明，就是说呢，他的这个执政 ，his administration， 他的执政呢，对于这个打击贪污 ，curbing craft， 打击贪污呢，是真的很认真在对待这件事情的。Be serious about 是认真对待、认真处理、看待这样的意思。好 ，ahead of national elections that some believe will be called next year。好，那么在这个就是有些人相信啊，在下一个年度的时候呢，他们会有这个国家的选举啊，所以在这个选举之前呢，这位首相呢，他想要证明就是他的执政呢是真的很认真的要打击贪污啊腐败这样子的一个问题。好，所以他想要借由这样的动作呢来显示他的决心。好，现在呢，我们就很快的再为大家来补充一下，在政治新闻当中我们常看到的一些词汇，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我们讲人民就是 people， 人民。讲领土 territory， 领土。authority， 主权。constitution， 宪法。regime， 政权。我们讲政党轮替。Change in ruling party. Ruling party 是执政党，所以执政党的这个改变就是政党轮替。好，我们再往下看执政以及反对党的说法 ，ruling and opposition parties。所以你有 ruling party， 那我们就会有反对党 opposition party。opposition 是反对的意思。好，我们来看第八个 politician。politician 政治人物，那么政治人物呢是比较中性的讲法，那如果比较负面的表述中文的话呢，政客啊，或者 是这个政治家，比较正面的表述政治家，其实都是用同一个字 politician 来表达。好，我们往下看，我们常听到政治现金 political donation 这个字呢有捐献捐赠的意思。好，所以政治上的这个捐赠呢，我们中文就称为政治现金 political donation。再来，我们讲中央政府就是 central government。那么和这个中央政府呢相对的，当然就是有地方政府 local government。好，我们有这个中央跟地方政府，那大家可能也会听过这个Congress。Congress 呢指的是国会。那么如果是这个 City Council 就是有市议会，好，所以我们就是有执政的这个政府，那当然呢也有民意代表 Congress 跟 City Council 这样子的单位。再来呢是 clash 斗争冲突，那么在这个政治的新闻当中呢，其实我们还蛮常看到类似的像这样子关于斗争或冲突的新闻。 Political situation 政治的情势 Political situation。好，以上呢就是我们在政治新闻当中常看到的一些词汇。如果大家对这些词汇呢有所掌握，那么再加上了解国内外的这些政治的制度或者是一些职衔，其实在读这个政治新闻的时候呢，就会觉得很容易上手了。好，现在我们就先休息一下，等会我们再进入来宾访谈时间。
我们现在进行的是来宾访谈时间。今天我们非常开心邀请到国立政治大学英文系的陈超明陈教授来到我们节目当中。陈教授您好。李老师好，各位同学大家好，很高兴跟大家来谈这个今天的新闻英语。是的，我们在今天这个讲次当中呢，看到的是这个政治新闻。那么政治新闻对很多同学来讲，可能都会觉得有一点点不是很容易读。那所以我们在节目当中，今天第一个问题想请教陈教授的就是，当我们在阅读这个政治新闻的时候，应该要注意哪些重点？我想政治新闻跟一般的新闻英语是一样的哈。新闻英语如果是一般的，比如说什么科技英文啊或其他英文，可能有一点点需要除了英文知识之外，还有一些所谓专业上的一些背景。那政治新闻其实它最重要的问题，就是因为你要对，比如说你今天读的是英国或是美国的新闻，那它有些政治人物，它的政治制度跟台湾是不太一样，所以你可能要对这些政治人物的背景，或是他的政治的所谓的这些，他的一些制度，可能要了解。那如果看到一些不太熟悉的字眼，或者说不太知道的东西，我倒是建议同学呢，最好不要说一定要查翻字典，因为翻字典有时候不一定会给你一些很重要的资讯哦。我是建议说，你可以查上网去查，比如说这个字里面，像现在很多的 Wikipedia 里面有些背景，我说，你今天如果要读英国的，看到他们有些跟他们的上议院、参议院、下议院的一些所谓议题，他们怎么投票的，那看完就不知道是什么意思，因为他的一些制度，那就可以上网圈去看一下。所谓的 Wikipedia 里面怎么介绍，把这个关键字输入进去之后呢，就可以知道这个他们的制度字面是怎么 做的、哦、那甚至他们的政治人物，他们的一些什么财政大臣啊是谁啊是谁啊，那可能都不是很清楚。或者像日本的话，我们很多他的名字也不是很清楚，所以就不晓得，就可能会一头雾水。所以最重要的应该是熟悉一下背景、哦、那如果你常常看这个新闻，知道这些人物的话，这些专有名词的话，那你可能就会非常清楚。所以最重要在政治新闻里面，其实我们要看的就是所谓的他们的当地的这些就是国际新闻里面的一些政治的人物的名字。第一个是人物的名字，他是哪些人；第二个是他所谓的他们的一些政治制度，他们怎么操作。像我们台湾的那个制度，可能跟国外的像内阁制啊、总统制是不太一样，或者他们有些党的一些斗争啊，或者一些所谓的选举的一些方式不太一样。那我可能对一些他们的运作熟悉一点。那如果你这两个东西弄好之后，再来看的话，套用我们过去，我想李老师在课堂上所上的一些有关于一些单字也好，或者一些句型也好，我想我们就会很容易的上手了。好，谢谢陈教授的说明。那我想陈老师这边提醒我们很重要的一个概念，就是说在阅读政治新闻的时候，其实对世界各国的一些政治制度啦，那或者是说像这个一些职衔啊，或者一些关键人物，其实呢可以透过网络搜寻的方式呢去多做一些了解。那这样的话，当然就可以帮助我们在理解政治新闻上面呢，就会有比较多的好处。那么接下来，我想我们现在就请这陈老师和我们分享一篇这个范例的文章。那么请陈教授为我们做一些说明。是的，我想今天跟同学带来这一个短的新闻呢，是一个在开罗埃及所发生的一个所谓的政治的一些暴动哈。那这个新闻呢，一开始的个标题叫 Coptic Church calls for 3 days of fasting to mourn death。那这个地方当然是用我们之前也提过，是标题用现在时，事实上它已经是过去的一些事情。这 Coptic Church， 那这个地方我想大概我们知道 Church 是所谓教会。那你像说 Coptic 这个字呢，可能是我们不认识这个字字眼是什么。那就刚刚我说的，你可能要是觉得这字有点模糊的话，你可以上网去输入电脑里面啊去看，那查出来就 Coptic 原来是埃及最大的，在所谓亚历山卓这个都市里面最大的基督教的所谓的教会的一些名字哈，这是属于他们的最早期的所谓的非常古老的东正教的教会，它是个基督教的教会。那看了这个东西之后，我想大家有一个很，如果你对于政治制度或政治的情况，在中东的情况很清楚的话，就是说知道在埃及一般来说它是个回教性的国家哈，就是那在那个非洲跟埃及那个地方呢，回教性国家，那既然有一个所谓的基督，也是有基督教哈，他们之间一定有一些所谓的一些摩擦或是一些不一样的意见，所以这个地方呢，他说要求 calls for 这个地方就是个在我们在新闻英语讲看得到是他是要求他那个所谓的3天的 fasting， 这个 fast 这个字呢，我想很多人都知道是 fast， 表示很快速的意思，在这当动词用，它实际上是所谓的节食或是斋戒的意思。他要求所谓的三天的斋戒来怎么来 to mourn death， 那三天的斋戒呢，来所谓的哀悼这个死亡。那我想很多人看到这个 mourn 这个字可能不认识，可是你看到这死亡的人，那应该可能说啊是哀悼死亡，因为三天要斋戒嘛，
所以应该是死亡。所以有时候真的是不急着查字典，就专业名词可能需要一点点的，所以上网去查一些政治上的背景。那接下去就看单字的话，我们可以上下网看。那这个新闻呢，一开始的时候当然会告诉我们说这是开罗的新闻、哦、那我们要是对于中东的或是说非洲的这种国家的一些制度呢，大概有一点社会背景有点了解的话，就知道这个我们有人死亡了，大概应该有些冲突。所以这政治新闻是谈他们基督徒跟回教徒之间的冲突。他说，埃及的 Coptic Church has called on followers， 他们的埃及的这个 Coptic Church 呢，他要求他的所谓的 follower， 他们的一些跟随者，他们的信徒呢 ，to fast and to pray。to fast 表示所谓的要斋戒或者节食 ，and pray 为他们祷告或者祈求 ，for 3 days 三天内做什么事情啊 ？to mourn Christians 要来所谓哀悼这些 Christians。这些所谓的基督徒，那后面的 kill in crashes， 这些基督徒呢是被所谓在冲突中被 crashes， 这个 C-L-A-S-H-E-S crashes 这种冲突呢，在政治的新闻里面常常出现，很多的像暴民的冲突啦，团队党跟所谓执政党的冲突啦，或是一些所谓的一些政治上的冲突都用 crashes， 所以像这个字呢，在政治新闻里面是常常出现。他说这个什么样的冲突呢 ？With Muslims and security forces。他们是在这个被杀了，在什么冲突？跟穆斯林，跟穆斯林呢，就是回教徒，还有 security forces， 所谓的安全的部队产生冲突的时候死亡了。所以这个整个新闻呢，它整个重点就是放在一个说，这个教会基督教的教会呢，那希望他的信徒能够在所谓斋戒三天呢，为这些死亡的人祷告。那祷告是哪些人死亡呢？是因为他们跟回教徒跟security 冲突。那为什么产生冲突呢？在这个新闻里面是最重要的新闻英语里面常常会出现是我们觉得有点不太好的，就是说很多的新闻都是报喜报忧不报喜、啊、就是把一些像多少人过世啊或什么冲突放在前面，那我怎么会产生什么样的冲突，后面的细节才会渐渐出现，或者要怎么做才会渐渐出现。我想这是在整个政治新闻里面呢，我们都会把最明显的或甚至于最突出的最有冲突点的放在所谓的 this sentence 第一句话里面，然后后面我们再慢慢看它的细节是怎么产生冲突的，或者怎么哀悼的，我们就知道这个细节是就是真的在后面一直渐渐出现。那如果你之前有看过，今天有看过同样的新闻，你可能就知道这个细节是什么。所以这些新闻它是连续性，有时候它昨天、前天、后天，它会不断的一些出现。所以第一段通常会一定是很大的一些所谓的冲突，那这种是通常是有争议性的。那在这里呢，我想。跟同学点出几个字眼，就是说刚刚说的那 crashes， 就是所谓的冲突这个字，在政治新闻里面常常出现。然后呢，一样的，看到这种新闻的时候，大家最好是先把一些专业名词先上网到 Wikipedia 里面呢，或者在网络上呢 Google 里面去看看这些的背景知识呢，再来看的话，会觉得比较清楚他到底在说些什么。好，谢谢陈老师的说明。我想刚刚陈教授呢，给我们一个很好的观念，就是说，大家在阅读这些新闻的时候，尤其像政治新闻，如果你只是读单天单则新闻，有时候可能还不是很容易了解。但如果我们可以连续的几天去追踪这个报道的话，其实对一件事件，或者说对一个国家的政治制度呢，它来龙去脉，其实就可以呢有很深入的了解。那这样其实是阅读新闻一个很好的方法。好，今天我们非常感谢陈教授来到我们节目当中，也非常感谢各位。同学的收看，我们下一周会再读其他的类型的新闻，希望大家也可以准时收看我们的节目。今天谢谢大家，谢谢陈老师，谢谢，拜拜。